大家来体验一下上岛咖啡店。对，都是点餐稍等一下。好。你好，内用外送，内用内用。一杯冰的咖啡。冰咖啡吗？冰咖啡。好。中杯还是大杯的？大杯。大杯的。好，像130。载具。刷卡。哇，几点？好，谢谢。谢谢。今天来到的是台北车站的地下，台北车站的上岛咖啡店。就看看它的咖啡好不好喝。今天礼拜日很多人，满满的人。喝起来的味道我觉得是比便利商店的好喝，但没有到就是非常惊艳。其实我也喝不太出来咖啡什么味道，但喝起来就还 OK。顺便测试一下麦克风，现在麦克风的音量。它这个咖啡的形状，这是我点的是冰咖啡，然后它是特别用这种，这不知道就是铝吗还是什么？就是你摸起来会很冰，所以它应该是有保冷的效果。喝起来很像我在以前东南亚去旅游的时候，去泰国也是用类似这样的，还是什么印尼之类的。所以它整个喝起来的仪式感是很有感觉的，然后再加上它的里面的整个气氛跟音乐布置的就是这家是日式的，有点日式又有点西方的这种咖啡店。我平
平时也蛮常来点一杯咖啡，在这边休息一下。然后它整个建筑是木头的，所以整个还蛮舒服的。但是人多的话就有点吵，所以刚好测试一下我的麦克风收音是不是很 OK。大家听一下，是它的麦克风装上去听得很清楚。然后这个是在台北车站里面，捷运站就出去就可以去搭捷运，不远的。那这一杯咖啡的价格是130块，我觉得以这个店里的气氛算是还可以接受。然后点这一杯还蛮大杯的，这一杯是大杯的咖啡。